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咱们修一台联想的台式机电脑，它这个问题是不能开机。我们先开机看一下啊，这个开机以后，这个风扇都是可以正常转动的，就是这个显示屏它是黑屏，无信号。像这种情况都是电脑的问题。我们给这个电脑啊，先内存条、显卡已经都擦过了，它还是老样子。包括这个主板，我们也给它放了静电了，它还是老样子，点不亮屏幕。现在就可以确定它这个问题是这块主板的问题。我们要简单的修一下这块主板。这款电脑它采用的是外置电源，我们看一下，然后它的型号是 H515。这款电脑它不开机，然后黑屏，像这种情况都是这块主板它有个通病，就是这个电脑型号有个通病，它就是这个在这个散热片下面有个电容坏了，我们需要把这个电容给它拆掉。拆电容之前，我们首先要把这个 CPU 这个风扇和散热片给它拆下来，上面的灰尘挺多，我们先简单的给它先处理一下。就是这 CPU 上这个贴片电容它有问题了，我们用这个镊子把这个电容给它撬下来就行了。这个电容也不需要用腕表测量，因为这是通病，修的也比较多了。我们把它给抠下来，好，抠下来了。我们拉近距离再看一下这个电容，就这个已经让我给它抠下来了。现在我们再通上电试一下，应该这个电脑就能修好。我们先给它抹点导热硅胶，我们先点开机键，然后看一下这个屏幕。现在这个是橙色变成绿色了，已经有信号了。我们看联想的 logo 已经出来了，正在启动中，这个电脑就修好了。问题非常简单。大家如果遇到和这个型号是一样的电脑的话，不开机可以按照我的方法来操作一下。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